我觉得刚才江毅说的非常的好，因为这场比赛呢，他说是让我们以轻松的心态来欣赏，因为这场比赛呢是两位外国选手之间来进行，分别是德国的波尔和我们现在看到画面上的韩国的吴尚银。刚才这场比赛呢，像马林对萨姆索诺夫这场比赛，确实我想刚才呢也让不少人啊出了一场冷汗，不过还好马林呢最终是以4-3战胜了白俄罗斯的萨姆索诺夫，首先步入了四强。左手握拍，背对着屏幕的就是德国选手波尔。波尔今年是25岁，他从4岁就开始打球。那么小的时候呢，是被认为是一位乒乓球神童，而现在呢，是被认为是中国队最强劲的对手。应该说呢，在瓦尔德内尔淡出乒坛之后，波尔成为了他的接班人，成为了对中国男子选手最有威胁的一位运动员。韩国选手吴尚银比波尔大了4岁，今年29岁。我们看波尔的个子非常的高，吴尚银的个子非常的高，身高有1.86米，这个身高呢是跟王励勤一样的。大家最能够记得住吴尚银的一个好成绩呢，应该是在去年的上海世乒赛上，吴尚银是夺得了男单3名。好，现在比赛开始了，让我们首先来欣赏比赛。波尔的特点呢，就是既有欧洲传统直拍横拍选手的凶狠和力量，同时呢又有亚洲选手的细腻和速度。波尔领先2分，现在是5-2。我们看波尔一上场就显得非常的活跃，11分呢就是要求运动员有这样的状态，一上场就要充分的发挥出自己的水平，否则呢你前面一两局一输了之后呢，对自己的心态会有很大的影响。而乒乓球这个项目是技能类的项目，通常呢这个心理因素占据的位置很重。比赛的节奏显得很快啊，现在呢一转眼波尔就8-2领先了。9-2。刚才我们看到啊，这个波尔的那个擦边球啊，是被裁判认为是擦在了台子的侧边，所以算波尔失分。有效的擦边呢，就是只能必须在台面以上的这个擦边才可以，如果是在台面以下的侧面的话，擦边呢是要算失分的。波尔吃罚球了，10-4。第一局的比赛，波尔赢得。
但是第二局一上来，我们看他现在呢是明显的加强了进攻。看到这种乒乓球当中的这个高级球啊，就是难度很大的球，总是让我们感到非常的舒畅。确实看到这些世界顶尖的高手，他们的对决每一场比赛都让人叹为观止。参加2006年国际乒联职业巡回赛总决赛的这些运动员呢，都是世界顶尖的高手，男女单打都只有前16名，男女双打呢也各有前8名的选手呢才能够有资格参赛。国际乒联职业总决赛男子单打和女子单打的比赛呢是从昨天开始第一轮的，第一轮是16进8，那么今天大家看到的是第二轮的比赛，也就是1/4决赛。我们看今天啊，波尔是明显的以速度压制住了吴尚银。接发球非常的漂亮，速度快，而且落点显得非常好。第二局的比赛一上来呢，刚才吴尚银曾经以3-0领先过，但是现在呢又落后了4分了。今天看这场两位横拍选手的比赛啊，就感觉有点像这个中国的运动员在打球，都是速度很快，而且两个人呢几乎都不怎么退台。刚才吴尚银的回球呢是打到了挡板外边，这位是波尔的教练。那么现在呢只好临时换一个球，双方呢可以练一下。好，比赛要继续进行。韩国选手吴尚银是6-8落后，第一局他是以4-11输掉了。擦网重发，我们看到从比赛一开始直到现在呢，波尔在场上显得都是很兴奋，状态特别好。第二局的比赛波尔呢也是赢得很顺利，11-7，到现在呢波尔是以2-0领先。波尔是目前中国队最强劲的对手，他曾经2次夺得世界杯的男单冠军，一次是在2002年，一次是在去年。另外呢，波尔在国际乒联职业巡回赛总决赛当中也获得过男单和男双的冠军，都是在去年。波尔的对手吴尚银
年龄呢要比波尔大了4岁，但是他的成绩呢显然没有波尔这么出色。但是可以说呢，这一两年以来啊，吴尚银的进步也是非常的明显。他在去年是夺得了上海世乒赛的男单第3名。另外呢，他在2001年的时候也曾经是国际乒联职业总巡回赛总决赛的男双冠军。吴尚银1-3落后。其实韩国乒乓球队啊，跟德国乒乓球队这两个队的关系还是比较微妙的。应该说呢，他们认为共同的对手就是中国队，所以他们曾经呢一度呢两个队呢会在一起合练，组成一个集中的训练营，来加强这个技术的提高。这样呢两个队合在一起呢对手也比较多了，而且呢这个互相的交流呢也能够使双方的水平呢能够很快的提高。但是后来呢又由于他们认为呢其实他们两个队之间呢是最大的对手，后来呢他们在这个我记得是在这个世乒赛之前，就在德国不来梅的世乒赛之前呢，两队呢又没有能够合作，就撕毁了条约，不再继续在一起合练了。因为他们两队呢肯定都想啊，无论怎么样练肯定中国队都会是冠军，那么谁能够夺得亚军，那可能就会在韩国队和德国队之间展开。所以他们两队呢到最后呢还是没有继续合作下去。第三局的比赛，吴尚银是5-4暂时领先了。吴尚银在他很小的时候啊，就曾经在中国训练过，而且这两年呢，吴尚银也经常在国内啊，在中国参加乒超联赛，所以之所以他能够在去年的上海世乒赛上取得季军的好成绩，这也跟他在中国的训练的经历、比赛的经历是有很大的关系的。这一局我们看到韩国选手吴尚银的状态有所回升。你看波尔的发球啊非常的刁钻啊，就是从我们这个角度来看呢，似乎他要发一个斜线，但是没有想到却偷袭了对手的直线。发球直接得了2分，这样两个人第三局就打成了8-8。在发接发这个环节，我们看明显是波尔占据了上风。这是一个运气球，双方反手相持的时候，波尔的回球是擦网而过。这个球确实没有什么好办法，这样吴尚银又落后了1分了。就是从两个人的表情和他们的身体语言上来看呢，就感觉到德国选手波尔啊是自信心很强，
而吴尚银呢，看上去呢，显得有点畏手畏脚。哟。我们看到了韩国名将朱世赫，他今天呢是给自己的队友客串当场外指导。朱世赫也参加了这一次的国际乒联职业巡回赛的总决赛，但是很遗憾的是，他在昨天第一轮16-8的比赛当中呢是输给了中国选手陈启，无缘四分之一决赛了。10-11，波尔落后。好，欢迎大家继续收看2006年国际乒联职业巡回赛总决赛。现在大家看到的是男子单打四分之一决赛，由韩国名将吴尚银迎战德国的波尔。前面三局的比赛，吴尚银呢是以1-2落后。在今天的比赛当中，我们可以着重欣赏一下波尔的发球，他的落点的变化、旋转的变化都是非常的多。在昨天第一轮的比赛当中，吴尚银是淘汰了中国台北选手庄智渊，而波尔呢是战胜了奥地利的陈卫星。波尔开始放高球了，第三板，第四板，哈哈，想反攻，但是球出界了。虽然这个球波尔输掉了，但是我们可以看得出来，波尔非凡的防守能力和他的手感。波尔这个运动员的特点就是技术很全面，而且心理素质很稳定，正反手的相持能力很强。另外呢，他在发接发的这个环节啊，总是显得非常的出色。现在也有很多业内的这些乒乓球的专家们说呀，如果欧洲能够有谁，世界上能够有谁还像瓦尔德内尔那样跟中国队抗衡的话呢，那么这个人呢肯定是波尔。波尔的速度啊，要比吴尚银快了很多，总是感觉吴尚银跟波尔在对阵的时候啊，对不上点儿。吴尚银的动作幅度很大，那这样的话呢，他的拉球的力量就显得很重，很难防。但是今天呢，波尔控制得很好，总是不给吴尚银太好的进攻机会。这个几个球我们也看得出来，确实吴尚银的这个进攻啊威胁也是很大的，所以关键呢，波尔要控制好对手，不给他太好的进攻机会，不能让他打得那么舒服。
第四局两个人是打成了6-6，现在是波尔发球，正手偏中路。所以乒乓球比赛呢，就是一个适应与反适应、控制与反控制的这样的一个过程。那这一段呢，你看吴尚莹呢就显得状态好了一些，此消彼长，波尔的失误反而多了一点。韩国选手吴尚莹7-8落后，正手半高抛，又是发到了正手。看看波尔落后的时候怎么处理，会发什么样的球。吴尚莹拿到了第四局比赛的局点，前面三局呢他是1-2暂时落后。非常漂亮的反手抢拉。那么这样呢，第四局的比赛吴尚莹是以11-8取胜，连扳了两局，跟德国选手波尔是打成了2-2。参加2006年国际乒联职业巡回赛总决赛的男女单打选手都各有16名。那么中国队呢是男单选手有5名，那么女子呢是有4位选手有资格参赛。现在呢中国的这9位运动员都晋级了8强，马林、陈启、侯英超、王浩、王励勤都晋级了男单的8强，另外女子选手张怡宁、郭妍、王楠和李晓霞呢也都晋级了8强。在明天的上午10:35一直到中午1点呢，我们会为大家直播男女单打的这个半决赛。那么到下午的2点一直到5点，我们会为大家直播男女单打的决赛，也欢迎大家呢到时候收看。第5局的比赛，波尔一上来是1-2落后。今天的这场男单的1/4决赛让人觉得有点戏剧性哈。你看前面2局一上来呢，波尔的势头很猛，非常轻松的连赢了2局。但是接下来第3局、第4局到了现在呢，感觉吴尚莹呢是不温不火，一点也不着急，反而呢是状态逐渐的回升。我们看吴尚莹的这几拍正手的进攻呢是一板比一板快。是波尔的这几拍进攻呢一板比一板快。3-3发球擦网了，重发。
今天啊，吴尚银可没少吃波尔的发球。刚才波尔是发了一个逆旋转，然后呢，直接抢攻。波尔发球连得了两分，我们看吴尚银的发球能不能连得两分。第五局的比赛，两个人打成了5-5。这个球如果波尔侧身抢了的话，应该效果更好。双方再一次出现了平局。现场的观众呢也是发出了惊叹啊，确实，我们来看一看吴尚银的这几拍的落点非常好，而且速度很快，这对运动员的要求很高，难度很大。两位横拍选手，一个是左手，一个是右手，技术上呢也有着明显的区别。你看吴尚银呢，他的动作幅度比较大啊，拉球的旋转比较强，力量很重，而波尔呢是以速度快以巧取胜。波尔的打法呢是结合了欧洲传统的这个弧圈球和中国特有的这个速度快的优势，他是巧妙的把这个欧洲和亚洲弧圈球的特点结合在了一起。现在吴尚银的形势不错，领先两分，又拥有着发球权。毕竟吴尚银要比波尔大了4岁，参加国际大赛的经验也非常的多，在场上显得很沉稳，很有经验，拿到了第5局比赛的局点。在比赛当中啊，我们可以注意一下这个吴尚银的表情。他即使落后很多的时候，像第一局、第二局啊，他输掉的时候，他脸上呢也总是会有淡淡的笑容。像这样的运动员呢，反而很难对付。9-10。波尔落后，好，观众朋友，欢迎您继续回到比赛的现场啊！现在进行的是男单的1/4决赛，由韩国名将吴尚银对阵德国选手波尔，双方前面5局已经打完了，目前波尔呢是2-3落后。在最新一期的这个国际乒联的世界排名当中呢，波尔是排在第二位，吴尚银是排在第7位。
国际乒联职业巡回赛总决赛呢，可以说是乒乓球选手最顶尖高手的一次盛会。只有世界排名最靠前的这些顶级运动员呢，才有资格参赛。男女单打选手各有16名，而男女双打选手呢，都是取前八队。那比赛呢，也是只设了这4个单项。第6局的比赛，场上比分2-2。现在感觉啊，吴尚银是渐入佳境，是彻底的放开了。而今天在整场比赛当中啊，从一开始直到现在，吴尚银对于波尔的发球还是感到不适应，在接发球的这个环节啊，经常出现失误。在前面的比赛当中呢，波尔很少吃吴尚银的发球，而现在呢，看上去他的状态似乎有所下降，所以运动员这个心态的变化确实非常的微妙，随着场上的气氛，随着这个场上的比分而发生着微妙的变化。你看现在波尔的状态啊，跟刚才一上来是判若两人，看上去动作也没有刚才那么连贯啊，步伐呢也没有刚才那么灵活，还是接发球的这个环节处理的不好。吴尚银这一局对于波尔来说非常的关键，他如果想赢，必须得把这一局拿下，否则将会以2-4输掉整场比赛。波尔估计这会儿心里挺生气的。这么好的机会怎么失误了呢？肯定自己在心里嘀咕，也是一巴掌就拍在了案子上。现在我们看啊，是韩国选手吴尚银控制了场上的局面。这一段波尔打得有点乱，总是处于被动挨打这样的一个状态，不知道他此时此刻会有什么办法来摆脱这个困境。擦网重发，吴尚银发球之后抢拉，然后连续的进攻又拿下了1分。这两位运动员也很有意思啊，就是比赛打到现在呢，谁都没有叫暂停。在比赛当中呢，双方都各有一次叫暂停的机会。波尔现在还落后3分。这个球让我们为波尔呢有点担心，还以为他这个球呢，因为刚才吴尚银这个回球的落点很刁钻，还带着一定的旋转，就生怕波尔打失误了。波尔现在是连追了2分。
这会儿波尔不好办了，现在是7-9落后，而前面五局呢是2-3落后。不知道波尔能不能在这种高强度的压力之下场男单四分之一决赛，是由中国选手陈启和侯英超之间的内战。那么另外的一场四分之一决赛呢，是在王浩和王励勤之间进行的。第一场男单四分之一决赛是由中国选手马林迎战白俄罗斯的萨姆索诺夫，双方呢是苦战了7局啊，最后马林是好不容易4-3战胜了萨姆索诺夫，首先步入了半决赛。这一次男子单打选手的16名运动员呢，只有马林一位中国选手是在上半区，那下半区呢？是陈启、侯英超、王，那么下半区也只有这四位选手是进行比赛了。那么下半区的这两场比赛都是中国选手之间的内战。决胜局的比赛一上来啊，这个场面出乎人们的意料。两位世金绿敌的选手呢，他们俩的比分啊出现了很大的悬殊，现在是韩国名将吴尚银5-0领先。可以说现在的形势波尔不容乐观。我记得乒乓球博士张小鹏写过一篇文章，他说这个乒乓球比赛改为11分制以后啊，这个前面四分，也就是开局领先的运动员，他的胜率呢，就这一局的胜率往往可以达到83%左右。从比分上来看啊，这个时候波尔要想追的话也比较困难了。总共比赛才11分，现在却落后了6分。吴尚银8-1领先，我们看到波尔教练脸上的表情啊，也是非常的紧张焦虑。确实今天的比赛啊，也是让人们觉得挺意外的，他们俩的对阵。因为一上来波尔呢像一只小老虎一样势头很猛，但是从第三局开始呢就逐渐的失去了优势。不过第6局波尔打的也是不错啊，14-12险胜。但是你即使前面打得再好，你到了决胜局输掉了也是前功尽弃啊。我们看吴尚银的进攻显得很流畅，似乎是早就设计好了，每一拍的速度连接很快。吴尚银以11-2取得了决胜局的胜利，从而以4-3战胜了波尔，步入了半决赛。